我不知道为什么这样，爱情不是我想象，就是找不到往你的方向，更别说怎么遗忘。站在雨里，泪水在眼底。以前呢，在80年代尾跟90年代初，我唱了很多首口水歌，大抵有30多首歌。那个时候很流行唱口水歌，什么叫做口水歌？所以在这个 video 呢，我特别简单的讲，因为早期 copyright 的问题，他们不能够把那些精选流行歌曲把它放在一个 cassette，所以他们就找歌手来录，尽量模仿到原来的原唱者的声音跟唱腔。这首刚刚我唱的是郭富城的歌，我是不是该安静的走开？还有我有唱你我皆凡人，身在人世间，终日奔波苦，一刻不得闲。你既然不是仙，难免有杂念，道义放两旁，把利字绑中间。这首歌就是什么歌，李宗盛的三个字的凡人歌啊，虎就凡了，凡了，凡了，凡人歌。那么这首歌 OK， 以前我们录的时候一首歌80块的唱头，如果做合音呢，它就 plus 30，那个一个 track 30，如果你又再合又多30，所以有时候我们唱主音80块，那么你唱合音就是那个 harmony 又再加多30，那么等等加起来一首歌有100多块。一个晚上我们通常会录大概3首歌，也有大概200-300多块呢。以当时我是个学生来讲，那时候在念书，你按管理单位，这些钱对我来讲非常的重要，它就是可能我一个月的 lunch 跟 dinner， 也可能是我的车马费跟我的这个吃饭钱，或者是我的生活费，非常非常的重要。还有一首歌是小虎队我唱的，海风在我耳边倾诉着老船长的梦想，白云越过那那那那那在陆里哒哒哒哒哒，然后蝴蝶飞呀，那个飞呀，然后有啊，我这些都是我们自己唱。不过我唱的人有黄元成，已经离开我们的新谣的那个水草的黄元成，那么还有 PL 明，还有一两个不记得了，都是做唱片的。通常他们给我们一个 demo， 就是比如说郭富城，原来他们录在一个 cassette， 然后歌词。之前比如说今天给明天我们就进录音室，通常一首歌一个钟头你一定要干掉，如果你太慢或者你唱得不好，可能今晚 book 过以后呢，这些制作人都不会再 book 你，所以你一定要很专业很快的去做这些功课。这个就是当时我们所谓的口水歌的天下，我唱大概有大约3年的口水歌的生涯，其实是很好玩的一份工作，因为本身就爱唱歌。然后还有一首是阿伦的，我何苦为了你隐瞒所有人情爱的凋零，何苦和西各奔东西，我何苦为了你隐瞒所有人情爱与凋零，就学一点点他们的香港人的唱腔，非常好玩也很难忘。因为那个时间因为你一直背嘛，那个唱腔说变成有一个印象在那边，现在没有这样的市场，连流行歌曲也没得唱，连口水歌都没得唱，真的现在的歌星赚钱的楼房是非常非常的少。我很庆幸我走过80年代的这种精彩的岁月，还有90年代的岁月。那么后来其实80年代到90年代也有录个人的新谣专辑5张，当时都是我唱我自己的歌，从来没有唱过别人写给我的歌，因为没有人要写歌给我，但是都是我写歌给别人。那么在今年呢，我也写了一些新歌，我都会给一些非常
著名非常实力派的歌手帮我唱，我会慢慢的跟你们 share 在我的 Facebook 哦。